刚刚脸太滚了。用人工的方法来前进退后，因为这手机啊，落去就是安尼啊。可你这个方式就跟你刚才那个花哈，这样子，然后这样再慢慢缩影回来的。对，啊，因为那是意思一样啊，是手机啊无迄个功能来，那我们手能伸缩啊。啊，你看他脸太紧嘛，别拍算啊。那就是直接伸缩的，不需要我们这样动，对不对？对对，它会比较稳。嗯。那这也习惯也换。